他刚才说那几个不吃了啊，对，不想吃了。没有，咱俩来一下子呗。我来一下子，我去啊，我去，来一下子吧。先来啊，站这儿。怎么来啊？你俩吓死我了，你卡呀？你不来一下子吗？不说来一下子吗？我说咱俩演示一下，虽然上这儿来了。我演示我不都到你跟前吗？那你能亲着吗？这样。你刚才不是亲一口？我说让咱俩演示一下，就比如说半夜说我咱俩处对象，以后我说我饿了，是这个谁让亲你一下子了？现在是16盏灯都灭了，哎呀，这家急得满头大汗，来，拿两个纸巾，拿俩纸巾。急死我了！啊，急死啥了？为啥呀？没钱也来了，磕上完了。啊？没钱也来呀？没钱也来咋的了？磕上了？真的。你问问观众磕不磕碜？不磕碜。咱俩交流了这么多，这把椅子你也坐了之后，必须告诉你一个建议，就是男人这话呢，它不在数量上，而在质量上，一定要点到点儿上，这话才最有分量。谢谢王哥。没找着对象的时候，如果实在憋得慌，没谁说话唠嗑的话，给王哥打电话吧，啊，王哥愿意陪你。袁文天使送给你5座勇气啊！